中午有一个工作午餐，在这里，就是这样。Big smile ，handshake 来开始这个看，蛮大的。有握手吗？对呀，他要阿米要嘛。还是很严重的，因为大家知道浙江是一个鱼米之乡、富庶之地，所以特别的呢突然。当然，党和政府呢都是花了很多的力量呢在在灾区呢进行支援，但这个没有什么问题。那么浙江同乡在加拿大在浙江同乡会的带领下呢，就是非常关注这个事情已经募捐了一些个款项。那么我们呢就请浙江同乡会会长王方大呢给介绍一下情况。好，谢谢。今天夏少杰女士尊敬的媒体朋友们、女士们、先生们，你们好！感谢大家的光临。大家可能知道，媒体上都了解，刚刚过去的一周，由于台风贝克的影响，浙江余姚、奉化、川南18个县市受淹，其中由于余姚灾区最为严重，台风引起长时间持续不断的大暴雨，不幸的是紧接着天文大潮使海面高于泄洪的河水位，积水层严重，城区交通全面瘫痪，通信中断，乡镇断电缺粮，几层铺陈。余姚市遭到了百年一遇的降雨，70%以上城区受淹，受害人超过83万，经济损失达到了几百亿。在远万里之外的加拿大同乡，对家乡灾情的非常痛心。今天我们聚在这里，是为我们的家乡最近遭受一次洪涝灾害献上一片爱心。加拿大浙江同乡会目前捐款12000家元，向委任中华人民共和国驻多伦多总领事馆捐教灾区。对于我们的捐款，相对于几百亿损失，可能是杯水车薪，但是请浙江父老乡亲接受我们来自多伦多这份最诚挚的问候。金钱有价情无价，自然灾害无法挡住我们前进的脚步。我们浙江人将更加坚强，更加热爱自己的家乡。愿我们的真情伴随着灾区人民早日重建美好的家园。希望家乡父老乡亲能渡过难关，再次飞腾。加拿大浙江同乡会会长王方大，谢谢大家。今年错开的行程。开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来7、8、9，7、8、9，7、8、9。看你发这边好。9、8、7。
654好，来笑一个哎。同时我们也感谢新疆同乡会会长朱江先生，新疆他给我们提供这个地点。